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是4月15号，周3了，已经是4月中旬了。我们今天灵修的主题是：你想听见神的声音吗？你想听见神的声音吗？弟兄姐妹，我知道我们有很多的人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听见过神的声音，也没有从神那里领受到神给的一个概念或者是一个意念进入到我们的心里面。我也知道我们有许多的弟兄姐妹有听见神的声音，有听见而且能够领受神的带领。因此我们要问一下我们自己，你真的想听见神的声音吗？你渴慕听见神的声音吗？今天的经文出处是在哈巴谷书2章1节，这里这么说的：我要站在守望所，立在望楼上观看，看耶和华对我说什么话，我可用什么话向他诉冤。哈巴谷书2章1节，我要站在守望所，立在望楼上观看，看耶和华对我说什么话，我可用什么话向他诉冤。弟兄姐妹，当你想要听到上帝的声音时，你就会听到上帝的声音，就这么简单。他希望你渴慕与他交流，与他沟通。他希望你带着一颗愿意顺服他的心来到他面前，甚至在他尚未说话之前。这就是为什么哈巴谷先知说我愿意，因此他选择听上帝的话。那当你一旦决定了要听上帝的声音，要听见上帝的声音的时候，你就要撤到一个安静的地方。这就是哈巴谷他接着说，我要爬上我的守望塔。这是希伯来语表达，意味说我要单独，我要孤独一个人，我要单独一个人。因为如果你的周遭被噪音包围，你就听不到上帝的声音，因此你必须找到一个安静的地方。弟兄姐妹，我知道现在我们都是居家隔离，我们都是在家里面，所以呢，家人都包围着你。那当然也有很多收音机啦、电视机啦、电脑啦等等，一直不断的在报道这个疫情的一些的讯息，我们就被这些噪音所包围。弟兄姐妹，你就听不到上帝的声音，因此你必须要撤到一个比较安静的地方。你可以到你自己的卧房去，或者甚至你就到洗手间去，然后告诉家人说，你要在那边单独安静10分钟也好，15分钟也好，请他们暂时不要打扰你。在马太福音中给了我们一些非常具体的建议，在马太福音6章6节，这里说，但你祈祷的时候，要进到密室里去，关上门，向在隐秘中的父祈祷，你父在隐秘中查看，必定报答你。你父在隐秘中查看，必定报答你。尽可能简单诚实的就待在那儿，将你的焦点从你的身上转移到神的身上，你将开始感受到他的恩典。我记得以前我时常的操练，我都会在我自己的衣柜里面，因为那个地方不大也不小，
我可以单独的在那里，然后关上门，有的时候就放一些音乐，敬拜的音乐，然后我就会跟神来倾诉。譬如我今天一整天上班遇到的一些不愉快的事情，或者是遇到一些的难处，或者是遇到有一些我很高兴的事情，我都来跟神诉说。我甚至会问神说，神啊，今天发生的这些事情为什么会发生呢？然后我就安静等候，神他就会有一些的意念，像是在跟我在绘画，但是不是那种实体的声音，而是那种内心的一种绘画。你有没有想过，做父母的你会不会想到说，我今天如果问我的孩子一个问题，你可能心里面99%你会知道他的回答是什么，或者是孩子们，或者是说配偶们，你们可能会想到说，哎呀，我今天要问对方一个问题，那这个对方现在不在，可是我想他应该会用什么样子的话来回答我。这就是因为你跟你的孩子、你的父母、你的配偶相处久了，你知道他们的为人处事。因此弟兄姐妹，当我们跟神越来越熟、越来越认识的时候，你真的会知道他会用什么样子的言语来回答你。要知道我们的神是恩典的神，是慈爱的神，他也是公义信实的神，他是那大能的神，他是那再来的君王。所以弟兄姐妹，当你对我们的神越来越认识的时候，你跟他独处，你跟他对话，他一定会回答你，你也会知道他回应你的是什么，都是安慰，都是带领，都是让你能够重新的站立起来的话语。那弟兄姐妹，你可能要问，那我要如何能够保持每天与主独处的这个动力呢？这个秘密可以用4个字来回答你，那就是上帝在乎。上帝在乎，上帝在乎你每一天所经历的事情，上帝在乎你每一天所经历的喜怒哀乐。如果上帝不在乎的话，那他为什么要你和他在一起呢？他关心你的生活细节，他在乎你的周遭环境情况，他今天就想和你在一起。弟兄姐妹，你愿意今天找一个隐秘的安静的地方，独处在那里，单单的跟神面对面吗？因为他每一天都渴望和你在一起，因为上帝在乎，上帝在乎。愿神今天用他的话语来鼓励你，来祝福你。谢谢，我们下次再见。